哎，学长，咱久久才比赛一摆，真正有够无够气的。我感觉上好是，学弟，承让啊！学长，你也是甲较早同款，喜欢出奇制胜。啊，西洋剑阮那就是一种爱双脑并用的运动啊，无头壳哪会用？你嘛袂歹啦，我上介你这款会晓变强的对手。那是学长你唔甘愿啦。好啦，时间差不多啊，我调给你啊。咱博起联络。 歹势哦，永信医院董事千金关系的关系，你莫问我无可奉告。那先出来对叔叔呢？嗯。奇怪，哪会袂发嘞啊？这是安怎啦？ 你去哪呢？我袂开车门，你着我，你敢知？我车拄牵倒来无偌久，若是去伤着，我会足唔甘的呢。这位先生，你弄着人啊，告你的车哦，我是惊落去啊！你，我的丝袜破去啊！你要陪我丝袜？哎，我头一摆听到查某人用丝袜咧敲诈的，你哪会面相面色？我捌曾有去倒去看过呢。小弟弟，用这个话搭讪查某囡仔哦，已经过时啊！你想怎看起来有淡薄面色啊？哎，美女，慢点啦，来啦，欧巴请你饮一杯。欧巴，歹势啊！我对小鲜肉无兴趣。闪！啊！你就是迄个伫夜店搭讪大叔的花痴哦！你就是搭讪我的小弟哥嘞你！哎，你莫白讲话哦！你即马唔那是花痴啊，你可是马路三宝啊！行路就行路，讲什么手机啊？是你的唔对啊无？你用开车门弄着我呢，害我锁破去，你害我手机落去。我不管啦，你着是爱陪我。了陪你哦，会用啊！无你等一下找交通警察，或者是保险理赔专员来啦。去一遮尔摆还搁加控金的。无唔对，我就是恐惊的是个安怎？好啊，叫理赔专员来啊！我不是甲你赔在倾家荡产赔袂起。真正是笑死人诶！无你即摆是当作你目睭是旋石控的，手机也是黄金做的，你的面是达文西大理石雕刻哦。我就是啊。大明星啊，你就是。你。你想要创啥？你是唔人我别来哦。你，我的头毛都洗到红色呢。喂，什么跟着？买下买。你这找我几条我抽惨了，这叫我就都还登来呢。技能3，这个钱，互你这车免走。哇！哇塞！你这小老婆，你给我按记，绝对对会对的啦。我一定给你报袂记住，再见。啊，唔对，是不见。气死我！真正是歹人当搞笑人。袂用诶，要当甲伊认真，要当甲伊计较，甲伊认真我就输啊！喂，你经理，柜台遮有人咧抗议，
讲要叫经理出来，伊要客诉。你叫伊好当卖走，我要先出去处理。这嘛什么情形啊？伊用酒啊礼包啦，咱叫经理出来呢。我即马是天在等咧变嘛是。上车啊，是因为林先生。那是你这个自私鬼啊！你这个马路三宝，你就是用心的公安经理。无唔对啊，公关经理就是我本人，我本人就是公关经理。请问你有啥物款的意见？我意见非常的大。来，你即马徛好好势，手摇悬，镜头伫遮，笑一个 say hi。哎，唔对呢，你是去想歪掉啦！你是乱想啊！哎，我唔是来乱的啦，我是来抗议的啦。恁病啊，即马 VIP 病房有钱阁袂当大，连我讲要出2杯介绍，阁甲我讲无空房，敢会伤好？请你解释一下。原来你是来讨房间的哦！阮这是便宜，唔是饭店，你当做是大改心。若是要找一个6星级的总统套房贵妹，我当介绍你阮的合作企业世界饭店，而且我当替你拍这个。好，你即马这个态度，就是恁病院处理患者的投诉处理态度，对吧？患者，请问你是倒位有病啊？我看你这个人四肢健全，中气十足啊，还是讲你有啥物我看袂到的所在有问题？讲话就讲话，目睭莫黑白看。我是当告你性骚扰。性骚扰你？不爽鬼！你就是我告你们家的，看啥物话啊？我甲你讲，我讲看袂到所在是你的头壳脑残哦！哇！你即摆讲人身攻击，你安尼是歧视，你敢知影？无使你病院做代志，一点仔同理心都无。同理心？你若无破病，再病医乱呢？再对你有同理心？歹势，我咧保你这个人哦，是内底无同理心在。同理心是要怎写？敢会当食？哈？哈？我哪甲你讲，我是得着暗的。哈？拄验出来了，当然看袂出来啊！想要到我这样少年就要离开这个世界啊！哎呀，你莫安尼想啦！啊，即摆医学这么进步，而且我永信医院的血液肿瘤科嘛真侪权威医生啊！啊，毋过即摆 VIP 病房是真正客满，无安尼啦，我想办法替你筹看卖，啊，叫迄个健检的政商名流去普通病房，你看安怎？啊，你敢好？好，我吐出来吼！恁病院的 VIP 病房拢是互政商名流咧住的，根本就大细吧！参像我这款无权无势人，都无病房通住。恁安尼假医疗日明图利的行为，我相信社会大众一定会做回做的。你拄仔甲我讲，你身高是假的？对哦，我甲你骗的，谁跟你这样方便？但是他拄啊，你自曝的黑幕，我一定会大书特书。对啦，讲遮尔久，拢还未自我介绍。我是一个记者，这是我的面试。殷俊南，你叫俊南？多谢你哦，若是叫俊南，那你嘛爱改名叫正妹啊？好啦，你要我叫你正妹，买啦。无需要，唔免你讲，我嘛知影我是正妹。我是讲，是倒一个病派来乱的，你是不是阮的竞争者？唔是啊，是我家己要来。你家己要来的，所以你是来炒猪港的。我的目的唔是为着钱，你嘛看到，身为一个记者，揭发弊端，这就是我的责任。莫来这套，记者我看真济啊，我唔捌是倒位来的狗仔，你甲我挑清楚。我哋保安里名人杂志有3个专访，第一叫做虾米拢讲，第二叫做烧高五村，第三叫做剑南克信。我伫真远的所在，也是思念你的爱。虽然袂，你甲我
调清楚。我哩把你名人杂志有3个专访，第一叫做山明龙港，第二叫做萧高武村，第三叫做剑南克星。像像你这款心术不正的贱男人，给我调清楚。你想好离我较远的，啊若无我唔爱保证，你敢会出一个脚，搁一个手，听到吧？好佳哉啦！你头拄威胁我的恶行恶状，我全部拢录起来。我即马就随敲电话台院长，我要问伊，假使我个用心的公关经理威胁我的影片，甲播送我，唔知影。你哎，好啊！要卡，这你去卡，你想要帮你卡，即马卡，随卡。好，我即马。你刚真正有阮院长的电话？正拄啊好啦，前几个月我才采访过伊啊。你安尼就是小学生的呢，你有代志甲老师斗，安尼敢对？看你想要安怎解决，咱两个人私底下吵啦。真正，你要跟我私底下吵？安尼好，今仔日暗时我你甲我食暗顿，你若是答应，我就当考虑甲你头拄啊泼妇骂街的影片删掉，安怎？做袂到，你要为着便宜的形象出卖我家己，你才可白你。喂，